今天收到粉丝寄来一台大疆 ALS 撞到水泥柱炸机，导致中框两边断裂，前壳炸没了，机臂转轴变形，云台转动卡顿，联机报错视觉异常，云台卡住，取下云台放一边，取下核心板组件，拆开上壳发现上视觉排线断裂，应该是炸机时被压断了，拆下损坏的上视觉。接下来我们先给它更换中框，看下机臂线路，取下机臂，更换准备好的上视觉，依次安装好，装上机臂，焊接回机臂线路，装回核心板，装回上壳。最后我们来处理云台，这个轴臂支架变形，需要更换一套轴臂，电机也有问题，维修完成我们看效果。云台测试正常没问题，我们进行飞行测试，没问题就可以发走了。感谢粉丝信任。